数次袭击联合国驻黎巴嫩临时部队，引发国际社会谴责。13号，2辆以色列国防军坦克破坏联合国联黎部队驻扎营地大门，并强行进入。一方称此次事件是帮助撤离伤员时不慎倒车撞入，造成斯里兰卡营2名维和士兵受伤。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14号还呼吁联黎部队撤出，并称离真主党武装利用联黎部队的阵地作为掩护袭击以色列。分析认为，以色列多次袭击联黎部队实际上是表达对联合国的不满。此前，以色列已经宣布禁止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入境。此外，以军也是威胁联黎部队撤离，为攻打离南部做准备。联黎部队营地设在离南部的交通要道，成为以军在这一地区快速推进的最大障碍。国际社会强烈谴责以色列破坏联合国维和行动设施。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称，这违反了国际法，可能构成战争罪。联合国负责维和事务的副秘书长拉克鲁瓦14号向安理会通报情况。他透露，以色列袭击造成5名维和人员受伤。Now, as you know, the decision was made that UNIFIL would currently stay in all its position in spite of the calls that were made by the Israeli Defense Forces to vacate the position that are in the vicinity of the Blue Line. 欧盟27国外交部长14号在卢森堡开会讨论此事时强调，以色列的行为严重违反国际法，是完全不能接受的。欧盟27国一致要求以色列彻查此事，并给出解释。没有一个成员国赞成撤出联黎部队。较为罕见的是，法、英、德、意4国外长发表一份联合声明，谴责以色列。而此前备受国际社会担忧的以色列报复伊朗的力度则可能减弱。伊朗本月1号向以色列发射大量弹道导弹，打击以方军事和安全目标，以此回应以色列此前一系列袭击和暗杀行动。以色列多次表示将对伊朗发动报复性打击。以色列最近与美国沟通时保证，对伊朗实施的报复性打击只会针对军事基础设施，范围有限，且可能安排在11月5号美国总统选举投票日之前。当地时间15号，伊朗知情人士向媒体透露，以色列对伊朗实施的任何攻击或侵略都将被视为战争行为，伊朗将予以强烈回应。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司令顾问贾巴里同一天警告称，美国的舰船、军事基地等都在伊朗的武器射程之内，美国不要对伊朗采取任何愚蠢行动。贾巴里称，对于美国做出的任何越界行为，伊朗武装力量都会回应。针对近期美国向以色列提供萨德反导系统的消息，伊朗媒体在报道中指出，伊朗有能力应对萨德系统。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李家超今天上午发表任内的第3份施政报告，主题为“齐改革、同发展、惠民生、建未来”。来看室内卫视驻港记者发回的现场报道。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11点开始宣读施政报告，一开始就提到中共第20届3中全会决定，提出要巩固提升香港国际金融、航运、贸易中心地位，并作出相關回應。要充分發揮一國兩制制度優勢，鞏固提升香港國際金融、航運、貿易中心地位，支持香港打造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健全香港在國家對外開放中更好發揮嘅機制，深化粵港澳大灣區合作，強化規則銜接、機制對接。李家超在施政報告中提到，改革只有進行時，沒有完結時。過去2年一直以市民為中心，以經濟建設為主軸，以發展改善民生。今年的施政報告會進一步深化改革，發掘新增長點。建立國際黃金交易市場，大力推動航運高增值部分嘅海運服務業發展，建設大宗商品交易圈，建立國際認可金屬倉庫，制定河套港深創科園區發展綱領，開闢政策同制度創新試驗田，成立工作組發展低空經濟等。李家超提出，會持續優化互聯互通機制，強化全球最大離岸人民幣業務樞紐地位，助力人民幣國際化，並提供更多以人民幣計價的投資產品。主要措施包括持續提升基礎建設，升級債務工具中央結算系統，以便利國際投資者與不同幣種
以不同幣種結算各類資產，提升固定收益市場基建，例如為人民幣計價嘅回購交易建立中央清算系統，使喺港發行嘅國債喺離岸市場成為更受歡迎嘅抵押品，及繼續研究優化跨境理財通。李家超強調，安全和發展是鳥之兩翼，發展必須有一個安全的社會環境。香港特區今年3月完成基本法第23條本地立法的憲制責任和歷史使命。新訂立嘅維護國家安全條例同香港國安法渾然一體，兼容互補，完善維護國家安全嘅法律制度同埋執行機制。但國家安全風險可以突如其來，我哋唔能夠掉以輕心，必須保持警惕。李家超指出，自覺維護國家安全至為重要。香港愛國主義教育工作小組已制定推廣策略及措施，推動更多活動，令愛國精神扎根社會。國家安全展覽廳今年8月啟用，深受市民歡迎。我哋會培訓地區導師喺社區推廣。明年配合第10個全民國家安全教育日，展覽廳會推出專題展覽。教育局亦都會更新國安教育課程框架。明年係抗戰勝利80週年，政府會舉辦紀念活動，提升愛國精神。教育局會推展心係家國3.0跨校跨界別活動，繼續強化中小學嘅中國歷史同國家地理教育，及喺內地交流，增加愛國歷史元素。據了解，李家超今天中午完成發言後，施政報告全文將在行政長官2024年施政報告官方網頁發放，文本及相關刊物會在民政事務總署轄下20個民政諮詢中心派發，市民可通過網頁收看李家超在特區立法會的發言及記者會的現場直播。施政報告是香港最重要的政策指引，自1997年起每年10月發布。這是李家超任內第3次施政報告。從過去2次的經驗來看，李家超宣讀施政報告的時間都比較長。其中2022年首份施政報告全文共3.2萬字，宣讀時間163分鐘。去年則是超過了5.7萬字，宣讀時間202分鐘，大約是3個半小時。今年的施政報告外界預計分量依然比較重。此前李家超的團隊花了3個多月時間準備施政報告，舉辦超過40場諮詢會，走訪社區，接觸市民，通過各種渠道收集到大約9500份的意見書。今年報告的最大看點被認為是經濟方面的舉措，尤其在鞏固香港全球金融中心地位和提振經濟方面的新動向備受外界關注。據介紹，李家超今天行程緊湊，發表完施政報告後，將在今天下午3點半出席記者會，回應媒體提問。晚上7點將在電視論壇節目中闡釋報告內容。據悉，今年的施政報告花了3個多月時間準備，香港社會積極進言。李家超感謝各界的建言，並指出，只要一起努力，抓緊機遇，齊改革同發展，香港就一定能夠再創高峰。惠民生，見未來。沿用翻綠色咧，係代表政府政策嘅延續性同埋關聯性，而綠色亦都代表和諧、活力同埋繁榮，正正凸顯香港正邁向由治及興、千帆並舉、拼發實力嘅時候。施政報告的準備時間超過3個月，舉辦超過40場諮詢會。李家超多次走進社區，與市民面對面溝通，探訪殘疾人士家庭，視察日間社區康復中心，走訪藥房，還在茶餐廳與街坊一起用餐交流，聽取他們對施政報告的意見和建議。累計收到超過9500份意見書。香港民建聯則提出195項建議，包括與大灣區內地城市加強創科協作，與內地及東盟國家政府商討發展電子商貿，盡快成立跨部門工作小組發展低空經濟等。民建聯主席陳克勤認為，在新質生產力方面，把握新能源發展機遇，可以使其成為香港未來新經濟支柱產業。香港工聯會關注就業政策方面，
呼吁推动人手短缺的行业优先改善薪酬福利待遇，增加職位的吸引力。政府會按施政報告落實各項政策同埋措施，我相信只要大家一齊努力，抓緊機遇，齊改革同發展，我哋必能再創高峰。拼經濟惠民生是香港社會的共識。香港社會積極近年，新一份施政報告出謀劃策。香港特區立法會議員陳穎欣認為，定期為疾病進行篩查監測是做好治胃病的關鍵。港區全國政協委員蘇長榮建議，進一步增強香港原有的優勢產業，突出有差異化優勢的產業。港九勞工社團聯會主席林振生建議，推動非物質文化遺產的傳承發展，打造香港非遺加旅遊的優質品牌，解決住的問題，是本屆特區政府施政的重中之重。有市民在李家超和團隊落區訪問時提出，希望重新推行出售公屋計劃，研究優化出售屋村的定價方式，日後補價安排、出售範圍及管理模式。在施政報告公布前夕，業界十分關注特區政府如何加強兩大中心的發展。香港明報關注到，今年的施政報告以經濟發展為主軸，提出要鞏固提升香港國際金融、航運、貿易中心地位，支持香港打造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南華早報關注施政報告發布措施，鞏固香港作為全球金融中心的地位。